我是袁吉格，庞泽川。在生活中啊，我们经常啊听到一些俗语，正所谓啊小俗语大智慧。老话看似平淡无奇，实际上啊饱含丰富的生活哲理，具有很好的指导意义。有俗语啊是关于十二生肖的，我们每个人啊根据出生的年份不同，都会啊对应一个生肖。在古人看来啊，一个人的命运的好坏和自己的生肖啊也有一定的关系。即便是同一个属相，对于男人和女人来说也有着不同的影响。今天给大家讲一个有关属相的俗语：男怕属鸡，女怕属羊。从字面上看啊，这句俗语的意思是男人最好啊不要属鸡，女人呢最好不要属羊。听老人说，农村啊有这种说法，男属鸡命不长，女属羊啊守空房。如果是属鸡的男人啊，或是属羊的女人，不仅仅啊自己的命运不好，还会影响家庭和配偶的运势。因此啊，在挑选结婚对象的时候啊，这两种生肖的人呢，的确没有那么受欢迎。为何有这种说法呢？首先来说一说前半句。男怕属鸡，男子为何怕属鸡？从古至今，男人啊都是家中的顶梁柱，男性啊应该是阳刚的形象，属相中最具阳刚气质的啊就要属龙了。所以啊，属龙很好，因为命里有龙，所以啊也更贵气一些。哎，男人属鸡就不那么好了。鸡作为十二生肖中唯一的飞禽。在很多人的理解中，其实啊还与凤凰有关联，经常啊能听到啊鸡窝里飞出金凤凰的说法。而凤凰啊一般都代表女性，人中龙凤嘛，龙指的是男性，而凤凰啊指的是女性。如果男人属鸡的话啊，就会受到一些影响，鸡被称作啊小凤凰，代表着一些娇小的女性神像。男人啊，应该有阳刚之气，作为一家之主，就应该有男子汉的形象。如果男人啊太阴柔，就会被笑话。古人认为，属鸡的男人啊，在面对生活的时候啊，经常会遇见困难。遇见困难的时候呢，往往会选择逃避。因此啊，要成功并不是容易的事情。越是逃避，生活困难就会变得越来越多的。再来说说下半句。女怕属羊，为什么女人怕属羊呢？其实啊，羊通祥，有吉祥美好的象征，甚至啊是能够驱邪的瑞兽。民间啊有名的麒麟、獬豸等祥瑞之兽啊，就是以羊为蓝本而延伸出来的。有个成语叫做"三羊开泰"，就是招来啊大吉大利的意思。那么，为什么如此一个美好的生肖，女命为何怕属羊呢？这和一个女人有关。这个女人啊，就是晚清的慈禧太后。提起慈禧太后，大家都很熟悉，当然很少有人知道啊，她的属相，她就是1835年属羊的。虽然贵为太后啊，但是也有所谓的悲哀。慈禧啊，27岁，丈夫就过世了，应验了啊"女属羊，守空房"的说法。所以大家觉得属羊的命不好，而且啊，后来做了很多对国家不利的事情，所以啊，在百姓心中的形象啊是一败涂地，对他产生了憎恨，所以啊，便觉得属羊的女子不好。其实女子怕属羊，还有同音字有关，羊这个字啊，是和阳刚的阳相同，在古人眼中，羊在古代啊是代表的男性。古人认为女性就应该柔弱的形象，所以啊，大多数人啊都将一些性格坚强、外向的女性啊冠以"男人婆"的称呼。女人也非常害怕啊会变成男人一样，没有一点女人的影子。现在啊，其实很多人呢会根据生肖来判断一个人以后的性格啊、命运啊，这一点啊是不太适合的，因为啊。如果仅靠生肖去判断的话，也确实啊，会判断不准。
还是要结合啊全方位的易学知识来分析。好，今天啊就为大家讲到这里，我是庞泽川，我们下期啊再见。